李延年的故事再次让我们陷入回忆。1950年10月，135万中国人民志愿军雄赳赳昂昂跨过鸭绿江，抗美援朝保家卫国，一场中国人民支援朝鲜人民抗击美国侵略的正义之战打响了。李延年曾回忆，他17岁参军，打了27年的仗，抗美援朝战争是最惨烈的。当时李延年的连队接到上级命令，从右翼向346高地进攻，当时美军集中火力狂轰乱炸，步话机被炸毁了，联系不上主营。李延年决定把大家集合起来，要求每个人必须间隔3到5米前进，这样就算炮弹炸下来也只能伤到一人。李延年发现炮弹轰炸3分钟，间隙1分钟，巧妙利用这个间隙成功进入346高地支援兄弟连。美军为了取得谈判优势，派出王牌军进攻。李延年带领连队在缺衣少弹的情况下狙击敌人，1天1夜歼灭600余美军，李延年的连队只剩不到100人。李延年曾感叹，这场战斗真的很惨烈，打到了什么程度，山上的树和茅草都没有了，树根子都炸没了。